罗平，又名油菜花之乡。每年2至3月，百万亩油菜花竞相怒放，花香四海。特别的是，此起彼伏的喀斯特锥形山，点缀在花海中，晨曦薄雾飘渺，宛若人间仙境。在罗平还有一个独特的赏花圣地，罗斯田。这里的梯田是圈状的，远远看去酷似螺丝的旋纹。这种由串珠岩溶漏斗地质地貌构成的自然景观，形态奇特，在金色花海的渲染下，好一派别致的田园风光。